你干什么嘞？信息不回，电话不接的，你想干什么？他是谁？不认识啊。不认识，你电话不接，信息不回的。说，他到底是谁？你怎么还打人啊？你又是谁啊？我是谁，关你什么事啊？她是我老婆，你是谁啊？我都不认识你。你给我老实交代，他到底是谁？你今天要不说清楚，真的是不过了。我水，送快递的。爱要不要？有人不接，对不起老婆。